方丈、瀛洲。古代神话传说中的三座仙山藏匿于北方这座滨海小城。仙风海韵，人间蓬莱。八仙过海故事源于此，海市蜃楼奇观名天下。涉级而上，丹崖山上红叶漫漫，恍如幻境。多少文人墨客流连于此，吟诵山海间。今天的旅程从一本书开始，跟随俊卿登蓬莱阁。纸张开合间，仙阁的故事娓娓道来。东方云海空复空，群仙出没空明中。五日之舟苏东坡在此写下千古名句。登阁望景，清代蒙古族诗人托魂布提笔挥毫，海不扬波。冯玉祥面向万顷碧海，在这儿抒发爱国豪情。蓬莱到底有多美？好似神仙遗落人间的一件瑰宝。海上丝绸之路博物馆，细看古登州的繁华。山海田野，海滩沙城，深埋着杨朔童年的幻梦和淡淡的乡愁。一碗碗蓬莱小面，是八方游客味蕾最匀贴的滋味。跨过历史长河，当下的烟台蓬莱活力四射，激情澎湃。